观众朋友好，这里是2024年华盛顿 DC 法轮功学员和平反迫害25周年盛大游行新唐人电视台的现场直播特别节目，我是李牧阳，我是李扶摇。今天的节目由我们两位共同为大家主持。那么这次的直播节目将会在新唐人电视台的美东、美西、欧洲大陆频道直播，同时您也可以通过新唐人官网、视频平台“干净世界”或者是 YouTube 收看。新唐人电视台的新闻团队将会从现场带给大家及时详细的采访报道。是的，今天的直播节目啊，我们将邀请前线记者周卓和李兰向我们介绍游行现场的情况。目前呢，这两位都已经在现场准备就绪了。那么现在呢，法轮功学员的游行队伍已经准备就绪，我们先请华府记者 Iris 来介绍一下今天的游行路线。1999年的7月20日，中共展开了对法轮功的血腥镇压。在过去的25年来，每一年的7月20日前后，美国的部分法轮功学员都会来到我们所在的美国首都华盛顿 DC 举行反迫害大游行。今年的游行起点是在美国国会山下气势恢宏的国家广场，之后游行队伍将会转入宾夕法尼亚大道这一城市心脏。这里不仅连接了白宫以及国会，道路两边还有多个美国重要的政府机构，例如美国国家档案馆、联邦贸易委员会以及美国司法部等等。之后游行队伍将会一路行进至自由广场。今天的游行共有三大方阵，第一方阵的主题是法轮大法好，将由阵容壮大的天国乐团打头阵。第二方阵的主题是要呼吁中共停止迫害法轮功。第三方阵的主题则是要声援超过4亿3000万中国同胞退出中共党团队组织。好的，接下来我们把镜头交回给主播。好，谢谢艾瑞斯的介绍。这说到25年的坚持啊，确实是让人有些感慨。25年时间太长了。从1999年的7月20号，中共发动了对法轮功的全面镇压，动用了全部的国家机器，对法轮功学员啊进行造谣、抹黑、诋毁，有无数的法轮功学员呢被抓、被关押、被酷刑折磨，甚至是被活摘器官。25年，太长了。是，但是我们看到可贵的是，中共持续镇压了25年，但是法轮功学员从来没有被打倒，反而法轮功学员的队伍是越来越壮大。这一点从我们的每年的直播节目中就可见一斑。我们看到现在画面上已经可以看到法轮功学员今天的游行队伍，那么打头阵的就是天国乐团，最前边的横幅上写着法轮大法。在西方社会里边啊，能够有这样的一个华人组建的这样的一个庞大的乐队，非常的难得。天国乐团呢，是在2005年。在纽约成立的，到现在为止在美国、加拿大、澳大利亚、日本、韩国、英国等全球20多个国家都有当地法轮功学员组建的天国乐团。那么天国乐团的确啊，特色是非常明显，就是华人面孔。那么他们也是来自于各个阶层、不同的行业，他们当中有专家、学者、软件工程师、大学教授等等，是一个非常独特的军乐团，也是当今世界上最大的华人军乐团。是的，这个天国乐团呢，它有一个美好的信念，也是一个有使命的乐团，就是呢，它要通过这种昂扬向上的乐曲给人们带来美好，带来希望和力量。今天演奏的曲目呢，有法轮大法好、法号法鼓镇十方、法正乾坤、佛恩圣乐，以及颂宝、法轮圣王、凯旋和神圣的歌。紧随天国乐团后边的就是一个黄色的方阵，就是今天的第一方阵，也就是法轮大法好。第二方阵是停止迫害法轮功。第三方阵是呼吁三退，也就是呼吁中国人退出中共的党团队组织以及联署 NCCP， 终止中共的迫害。是，
大家看到现在画面上这个法轮功学员组成的天国乐团啊，阵容非常的齐整，他们的这个鼓乐声声呢，能够振奋人心呐，荡涤一些不好的因素哈。我们前线的记者呢，李兰已经采访到了法轮大法信息中心发言人张尔平先生。李兰你好，能向我们介绍一下现场的情况吗？好的，牧羊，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外场主持人李兰。我现在的位置呢，是在美国首都华盛顿 DC 的市中心。大家可以看到，我的对面就是著名的国家档案馆。那现在法轮功的游行队伍正在缓缓地走来，打头阵的呢就是天国乐团。那现在在我右手边的是法轮大法信息中心发言人张尔平。那张先生，我们知道其实每年的七月啊，当然除了疫情之外，其实法轮功学员都会聚集到美国首都来举行集会游行活动。那当时最早这个想法是怎么来的呢？因为当时在1999年7/20刚开始迫害的时候，大家都不知道要做什么，就找美国国会呢，因为这是自由的国家，所以我们一般都是找自己选区的议员，向他们解释中国发生什么事情，寻求帮助。那么这样一下来的话，这些年我们一直都这么做，每年7/20都在华盛顿集会，然后美国很多议员出来支持，同时我们也找美国国会议员介绍他们最近法轮功在大陆遭受的迫害，以及中共现在实际上已经渗透到美国，在海外对法轮功学员进行骚扰。所以呢，最近这个美国国会通过了一个法轮功保护案，所以呢，这个事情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由美国这个国会代表，就是全体通过，然后我们现在在美国国会在做进一步的工作。法轮功保护法案应该是针对中共活摘人体器官这项罪恶进行的，是吗？不仅仅是这样，只要是中共，它里面有一条是就是要中共停止对法轮功的迫害，而且立即停止，而且对这个参与迫害法轮功的，包括器官这个活摘的这些人，进行各种经济、签证以及财产等制裁。所以这个法案是非常重要的一个法案。那观众朋友们，我们可以看到法轮功的这个游行队伍的头阵天国乐团马上就要走过来了。对，那我们在等他走过来，我们可以一会儿完全欣赏一下天国乐团的就是雄威。那在这之前，我还有一个问题想请教张先生，就是25年反迫害呢，法轮大法信息中心其实掌握了大量的中共迫害法轮功的事实。那25年这么长的时间，四分之一的世纪啊，那全球上亿的法轮功学员，他们怎么坚持下来的呢？因为法轮功的理念是真善忍，所以呢，我们对抗中共这谎言呢，是用讲真相；对抗他的暴力，是用和平的方式，是吧？去向各国政府和人民去讲真相。另外一个呢，就是在过去这25年里头，我们看到国际社会，包括政府、人权组织以及这个非营利组织等人，就是包括联合国很多这个部门，对我们越来越了解。所以中共对法轮功迫害很难维持下去，他现在在中国大陆甚至不敢提法轮功三个字，因为在中国大陆很多法轮功学员已经知道怎么回事，老百姓也知道怎么回事，所以他这种迫害是维持不下去，在国际社会更是如此。那么美国通过法轮功保护案就是一个最好的证明。另外呢，欧盟协会，我们要欧盟这个议会，我们也要注意到，今年也通过了一个决议案，就谴责中共对法轮功的迫害以及活摘器官。所以在国际社会上已经形成了这样的一个气候，就是中国古话嘛，就是德不孤必有邻，就是这样的。好，谢谢张先生。其实我们知道，这个法轮功保护法案一旦美国总统签字，就会成为法律。那些参与活摘器官的这些犯罪者呢，都会受到惩罚。也希望这样的立法呢，在越来越多的国家都能够通过。那好的，我们现在把时间交还给主播鹏。好的，非常感谢李兰，也谢谢张尔平先生的分享。的确，现在美国国会众议院已经通过了法轮功保护法，这是一个非常有里程碑意义的一个法案呢。我们看到今天的游行画面上，法轮功学员的第一方阵已经缓缓地走进我们的镜头。那现在画面上是今天法轮功第一方阵的旗阵，那前面是写着法轮大法，第二个旗子写着真善忍，也就是法轮功的修炼理念。那么我们隐约还是可以听到天国乐团的这个演奏声啊，是法轮圣王，这也是法轮功学员自己创作的一首曲目，非常好听。是，我们呢其实可以听一下天国乐团哈，它的这个鼓乐声声振奋人心呐，能够荡涤世间的一切不好的因素。
大家看到这个法轮功学员在画面中走的这个步伐相当的齐整哈，而且这个旗子呢是迎风招展，嗯，给人一种昂扬向上的这个振奋精神哈。是，法轮大法呢也叫法轮功，根据法轮大法明慧网的介绍，法轮大法是由创始人李洪志大师创编的佛家上乘修炼大法，以宇宙最高特性真善忍为根本指导，按照宇宙演化原理修炼。1992年5月13号，李洪志大师首次向社会公开传授法轮大法，短短几年里就吸引了上亿人修炼，出现了数不清的祛病健身、道德升华的奇迹。是，其实呢，在中共迫害之前呢，比如说1998年的这个7月份哈，中共的这个官媒啊，就是《中国经济时报》，他曾经发表了一篇文章。题目呢叫我站起来了，这里面他其实介绍的就是一位河北邯郸的一位女士，她叫谢秀芬呐、这位女士呢，她曾经被北京的301医院，这个301医院是非常有名了，是被这家医院诊断为是脊椎损伤半截瘫，这卧病在床啊已经是16年了，可是呢她修炼法轮功之后奇迹般的恢复了健康，可以像正常人一样的行走。像这样的例子呢其实是非常多，当年呢中共时任人大委员长乔石，还有时任国家体委主任武少祖呢，他们组织了一个调查团啊，经过认真的调查得出一个结论，就是法轮功的总祛病健身有效率高达97.9%。后来他们写了一份报告，题目就叫法轮功于国于民有百利而无一害。是，好的，我们来听一下天国乐团的演奏。现在天国乐团已经走过了美国国家档案馆，是一个非常有名的地标。是，我们看到现在法轮功学员的队伍正在走在美国的宾夕法尼亚大道上，这是一条非常有名的大道，像是总统就职仪式啊，还有一些人权活动都会在这条道上去举行，那也是非常有意义的一条路。那其实刚才木叶先生有提到，就是说有很多的人修炼法轮功，其实在中共党内修炼法轮功的人数也是非常多的。1999年之前呢，中共公安部内部就统计说法轮功学员的人数达到了7000万啊，超过了当时的中共党员的人数，并且呢中共政府军方党员当中很多人都修炼法轮功。是，这个法轮功修炼者啊，几乎是遍布了中国社会的各个阶层各个领域，许多的家庭呢是全家人一起修炼，而且呢都是以人传人心传心这样一种方式，自己受益了就告诉自己的亲人哈，然后去修炼修炼法轮功。是，但是让人很伤心的是呢，中共发动了对这一场迫害非常严酷的迫害。现在我们看到画面上是今天法轮功学院的第二方阵，也就是停止迫害法轮功。那前面是一个大大的念字。我们看到这些穿白衣白裤的法轮功学员，他们每个人手捧一张照片，而这每一张照片都代表着一个逝去的生命，被中共迫害致死的生命。那根据法轮大法明慧网不完全的统计，目前已经至少有5000多位法轮功学员被确认被中共迫害致死。是的，25年的迫害太残酷了。其实呢，这个5000多位法轮功学员也仅仅是我们能够查证的有名有姓的被迫害致死的法轮功学员。而在中国大陆，像这样的情况，由于信息封锁，这只是能够显露出来的冰山的一角，实际上还有更多的人群在遭受着迫害，时至今日一直都没有停止。是，其实呢，有很多的法轮功学员被迫害致死，在被迫害之前，他们都是善良人，都是健康的中国人。我们在看游行的同时，不妨也来看一个短片，来看一看有一些被迫害致死的法轮功学员，他们生前和被迫害之后的这些形象，其实对比是非常的强烈啊。请坐在我的身边，请
上双眼，什么都不必说，让我们肩并肩一起守候，一起守候。是我们看到今天现在画面上是法轮功学员的反迫害大游行在华盛顿 DC 举行的，现在画面上写着回归传统，人类才有出路， Help stop persecution of Falun Gong in China， 停止在中国的迫害啊，停止迫害法轮功，是停止迫害法轮功，这是所有法轮功学员呢以及他们的家属共同发出的一种强有力的声音，我相信这也是世界上所有善良人共同的愿望。法轮功反迫害25年，在这25年当中，许许多多人，其实不光是法轮功学员，他们的家属、他们的亲人、他们的朋友都在遭受着中共的迫害。这场迫害25年当中已经蔓延到了整个社会、整个中国，甚至是渗透了全世界。是，那中共对法轮功的迫害是已经持续了25年。我们看到法轮功学员的横幅上就写着“停止迫害法轮功，立即释放被关押的法轮功学员”。可能很难让人相信呢，截至到现在已经25年了，这场迫害还在继续着。其实呢，我们看到法轮大法明慧网的介绍，那么2024年的上半年，已经又有400多位法轮功学员，至少有400多位法轮功学员被非法的这些抓捕审判，那这些都是非法的行为，停止迫害法轮功，这是所有人的一个心声。我们看到在 DC 今天天气很热，但是这些法轮功学员非常用力地去举着这个巨大的横幅，想把这个信息告诉给全世界啊。是，中共对法轮功的迫害是空前的惨烈，他动用了所有的国家军警、特务以及外交、教育等等全系统在迫害法轮功。那么中共的这个政策也是非常的邪恶，对法轮功学员采取的是一种打死白打，打死算自杀，不查身源直接火化。而且呢，当时的中共呢对法轮功学员的迫害还有一个特别的命令，就是说要在政治上搞臭啊，政治上名誉上搞臭，然后经济上截断，肉体上消灭，这个政策是非常的邪恶。所以有5088位法轮功学员已经可以查证是被迫害致死，一个大大的念字，这个是人们对法轮功学员的一种深切的怀念，深切的悼念。是，全国有大量的法轮功学员被歧视、被骚扰、被绑架、被抄家、经济勒索、开除公职、判刑，在大陆的看守所、劳教所、监狱和洗脑班，中共警察和受他们指使的在押人员对不放弃信仰的法轮功学员实施了上百种酷刑，大批的法轮功学员被迫害致死、致残或者是失踪。那么与此同时，全世界各地的法轮功学员也都在举行反迫害，每年的720前后，在全世界各地都有类似的活动在举行着。那么今天呢，我们的前线记者李兰采访到了一位法轮功学员任翠荣先生。任先生是原美国南达科他州的州立大学统计学的终身教授，我们现在连线李兰。李兰你好，能不能和我们介绍一下现场的情况？好的，扶摇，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外场的主持人李兰，我现在的位置是在美国首都华盛顿 DC 的市中心。那今天的反迫害大游行的主体路线呢，就是在这条宾夕法尼亚大道上，现在途经的队伍呢是法轮大法好方阵，我们只看到横幅上写着法轮功是原则是真善忍，法轮功反迫害25周年，在远处一点呢，可以看到是停止迫害法轮功的横幅。
那我们知道25年反迫害虽然主体是在中国大陆，但其实在世界各地的法轮功学员呢都投身到各种反迫害活动中。那我身边的这位学员呢是原来美国南达科他州州立大学的终身教授任翠荣任教授。任教授在出国之前呢曾经在中国人民大学执教了有6年，他和太太是在1997年相继走入大法修炼的。那任教授，我知道其实您有一段比较特别的经历，就是当时您在美国因为太太被中共非法抓捕，您在美国四处奔走，曾经营救太太，跟我们大家介绍一下当时的情况吧。好，那个我首先呢简单的说一下我为什么修炼法轮功。那在修炼之前呢，我这个身体不好，有好几种病，比如失眠，还有肝内胆管长了结石，导致这个腹部24小时发胀，非常痛苦。一年法轮功呢马上就好了，是非常神奇。通过学法呢，我知道这个法轮功是教人做好人，一个真正的好人。很快呢，我太太和我女儿都走上这个修炼法轮功的这条路上。99年呢，中共开始镇压法轮功，我们都知道镇压法轮功是错的，所以呢，2000年5月，我太太呢就回了中国，去了北京，到了天安门广场打了横幅，很快被警察抓了，并送回了她的家乡河北。那我岳父呢打电话告诉我他被抓了，但是我知道我太太没有错。他只是告诉人法轮功是教人做好人的，镇压是错的，没有违反任何法律。等了2周之后呢，那么他们仍然不放人，没有做任何处理。那我就认识到这个中共啊，他不讲任何法律，所以呢这个只有这个曝光这件事。那我就和当地的这个同修一起去找这个当地的媒体，同时呢也这个联系了这个我们所在区的这个国会议员和这个参议院，希望他们呢给这个中共这个施压放人。我们所在区的这个国会议员叫 Hosef， 肯尼 Hosef， 肯尼胡尔肖夫，他非常支持我们，也非常帮忙。不到2个月呢，我太太就回了美国。在这个过程中啊，有一些事啊很感人。一个呢就是这个我太太回来之后呢，这个国会议员呢本人呢接近了我们，大约有半个小时的会谈，他就是想了解我太太在国内被迫害的情况。那时候呢我们还是国际学生，也不是美国公民，他这么帮我们，我们真是觉得很感动。当时我是记得就是除了您太太这边，您的父母也一直在受到中共的骚扰是吗？是的。那我呢就是时常给我父母打电话，那么他们还在国内，对，他们仍然还在国内。他们呢就有时会告诉我说什么什么，这个当地的官员去找他们，说什么你儿子是人才，这个回来这个不会被迫害，这个欺骗人的话，但是我知道这是谎言，不是真实的。那今天呢我站在这里呢，就是想告诉人们，这个法轮功是教人做好人的，那镇压是错的，所以让我们共同来制止这场迫害。好，谢谢任教授。其实从任教授的经历，我们也看到中共对法轮功的迫害不只局限在中国大陆之内。其实我们从报端的报道上也看到，中共在各国也设立了很多的秘密警察局，在其他国家的领土上进行非法的活动。那法轮功反迫害其实不只是为了他们自己，也是在为很多与中共想法不同甚至遭受中共迫害的中国民众和更多的海外民众在发声，争取人权。那好的，这一节的连线就到这里了，我们把时间还给主播鹏。好的，谢谢李兰，也谢谢任教授哈。其实呢，像任教授这样的法轮功学员哈，以及他的家庭，在中国大陆是非常的多，遭受各种迫害，有的呢是单个人，有的是全家人都遭受，甚至整个家族都遭受中共的迫害。像这样的情况应该结束了，不能让这场邪恶的迫害再持续下去了。是我们看到刚才任教授有提到一点，就是说其实他是对美国的议员，美国这边是非常的感恩呐，因为确实是我们看到很多的中国人在中国是得不到自由，可是呢美国接收了这些法轮功学员，也接收了很多的中国的意见人士，美国是自由的灯塔。那其实法轮功学员今天在美国 DC 在首都举行这样的一种游行去捍卫自由，其实也是同样对美国表达了感恩。是
大家看到这个巨大的横幅上写着法轮大法好，这是法轮功学员他们经过长时间的甚至是20多年的修炼之后得出的一个深切的体会，他们切身感受到了真善忍这种理念对人类道德提升的帮助，所以由衷地说出了这样的一句话，法轮大法好。是，那法轮功以前在中国是非常的受欢迎，在99年被迫害之前，其实在全国各地都有大型的练功点，那每年在一些513，也就是李洪志先生这个生日华诞这一天，也都会举行大型的练功活动，然后给师父庆生。其实在中国包括上海、辽宁、广东等这些电视台都对法轮功学员进行过采访，那么采访的结果就是法轮功确实祛病健身、提升人道德心灵的这个效果是非常的明显。可是我们看到中共发动了迫害，那中共为什么要迫害呢？江泽民了解法轮功的真实情况，我们知道根据江泽民其人这个书介绍说，有内部消息就想江泽民之所以发动镇压，纯粹是出于对法轮功创始人李洪志先生的妒忌，再加上当时修炼法轮功的人太多了，已经超过了中共党员的人数，还有法轮功的信仰与共产党的这个意识形态是不一样的，所以江泽民在1999年7月20号下达了第13号文件，开始迫害法轮功。是，大家看到现在电视画面上这个巨大的横幅，世界需要真善忍。刚才我不知道大家注意到没有哈，在这个法轮功学员的队伍当中呢，有一个小朋友跟着家长一起在走这段游行的路线呢、其实这段路线延续了25年，这是中共迫害的25年，也是法轮功学员践行真善忍的25年。他们展现的是一种和平、理性、非暴力的反迫害，在实践着大真、大善、大忍。在这样的一个炎热的天气里边啊，法轮功学员们在用心向整个世界传递着法轮大法好、真善人好这样的一个美好的讯息。是，法轮功自从1992年5月传出以来呢，短短几年就已经有上亿人在修炼，遍及了100多个国家和地区。我们看到现在画面上写着道德回升，人类才有出路，其实这也是很多的法轮功学员内心的一个感受。因为其实在中国大陆现在有很多的道德乱象，那有很多的社会乱象，其实都是因为人没有了一个心理的道德的约束，那其实法轮功可以让人有这样的一个真诚、善良、忍让的一个心理的一个标准，所以就可以让整个社会得到一个净化。是，观众朋友，您现在收看的是新唐人电视台现场直播的法轮功学员在华盛顿 DC 举行的反迫害25周年大游行活动。现在大家电视画面上看到的呢，就是法轮功学员的游行队伍。我刚才提到了这个小朋友在跟着家长一起反迫害哈，现在我们又看到了有这样的两代人，甚至是全家人、三代人，更多的家庭在参与着这场真善忍的践行活动，也是对中共的一种抗议。是，我们的前线记者周周采访到了一位当地的法轮功学员 Larry 刘先生。刘先生呢，毕业于清华大学，也是华盛顿大学的博士，美利坚大学统计学助理教授，现在是马里兰州的高级统计师。多年来，法轮功学员在海外持续向各界讲述有关法轮大法遭受迫害的信息，刘先生就是其中的一位。我们来听听刘先生的感受。法轮功修炼者当中，其中不乏科学家、医生以及教授。那 Dr. Liu 他本身是毕业于北京清华大学，同时也曾经在美国大学任教。那您可不可以谈一谈哦，你修炼法轮功之后呢，对于您本身有什么样的变化呢？我觉得修炼大法以后呢，回答了我很多许许多多我在人生中上下求索而不得其解的问题，而且呢，都得到了非常圆满的解答。我在读书的时候呢是非常偏科的啊、我记得我考大学的时候是数学成绩是辽宁省第一名，可是我语文成绩却不及格。然后呢，我读大学的时候呢基本上就是那种学好数理化走遍天下都不怕的那种思想状态，而且我一进大学就想着出国，我的思想非常崇洋媚外。可是我在美国读博士的期间呢，我得法了，所以得法以后呢才让我认识到真正中华传统文化的这种博大精深，而真正这种有深邃内涵的这个东西是在中国，所以而且我是在美国认识到这一点的，所以我也觉得非常有意思。
同时呢，我也觉得呢，在这个学大法的过程中呢，也是我拓展了对科学的认识，使我认识到呢，其实如果没有一个道德根基、没有道德约束的科学呢，其实是不完善的科学，也不会真正的对人类有益处的科学。所以呢，使得我扩展了对科学、对人生的很多看法，能站在一个更高的角度、更乐观的心态去看待一切。是，那么法轮功学员反迫害已经25年了，那全世界法轮功学员都在讲述着迫害的真相。那么对于全世界以及美国政府来说呢，最近刚才通过了，在众议院通过了法轮功保护法案，同时要准备立法。那您可不可以谈一谈反迫害对于美国人民，包括全世界的民众起到什么样的关键作用呢？在过去的20几年里呢，美国国会通过了5个针对法轮功的决议案，这些决议案呢都站在道义上非常支持法轮功，同时也谴责迫害。但是刚刚通过了法轮功保护法案呢，比以前通过的这些决议案呢又更近了一步，因为它有了牙齿，所以它有了可以具体实施的法律的措施，比如针对这个参与迫害，特别是针对参与活摘器官的那些中共的人士进行制裁，包括禁止入境，包括冻结他们在美国的财产等。所以这个法案的通过呢，其实是有里程碑的意义。我觉得对于那些成千上万在中国的监狱里正在遭受迫害的法轮功学员，很多流离失所，还有遭受其他迫害的刑事迫害的法轮功学员来讲呢，这个法案呢给了他们希望和鼓舞。同时呢，这个法案呢也同时在美国呢，让更多的美国人、美国的医疗机构也了解了中共活摘器官的真相，使得他们呢不会成为中共的帮凶，也不会再跟中国的移植界进行任何的合作。同时，美国作为一个自由世界的一个灯塔吧，所以这个法案的通过呢，也会起到一个标杆的作用，会引领更多的国家的政府呢通过类似的法案，从而形成一个全世界反迫害的浪潮。是，好的，非常感谢您的解说，我们把时间交还给棚内主持人。好，谢谢周周，也谢谢 Larry 先生。其实刚才 Larry 先生呢，他提到了一个法轮功保护法案，这个是在上个月6月25号美国国会众议院全票通过的这样的一个对法轮功的保护法案。这个法案就像 Larry 刘先生提到的，它是有牙齿的法案。其实呢，美国国会啊之前也有过这个类似的情况，但是这个法案对所有迫害法轮功的那些人，所有参与活摘法轮功学员器官的那些人可以制裁了。就像刚才呢这个刘先生提到了，他是有牙齿的，如果说参与对法轮功学员的迫害，那么这个法案就可以对他进行制裁。我们都知道中共的那些官员呢，他经常呢会裸官啊，大家都听过这个词，裸官把所有的财产都转移到了海外，甚至他的这个家属啊等等都提前安排到海外，给自己留一条后路，就是为了将来呢退休之后到海外去养老。这个法案即使你把那些财产转移到了海外，你的家属在海外也同样会受到制裁，那些人就不能再入境美国了。这个刚才已经提到了，美国是世界自由的灯塔，美国做出这样的行动，那么整个自由世界可能都会慢慢的跟进。这个对中共的那些官员们来说是一个极大的警示。没错，那美国国会众议院已经全数通过了这项法案，下一步呢，法轮功保护法将提交给美国参议院讨论，一旦通过将交由美国总统签字成为法律。美国国会的这项举措其实展现的也就是美国民意，得道多助，失道寡助，历史会公正地对待今天正在发生的一切。我们看到很多的议员都已经站出来支持法轮功。那今天呢，在今天的游行之前，法轮功学员也举行了大型的集会，当时也有很多的政要到场声援，呼吁停止迫害法轮功。我们现在看到画面上法轮功队伍源绵不绝，远远地走过去，远处是美国的国会山，那法轮大法的旗帜是一直在前边飘扬，这么多的法轮功学员一直手举横幅向前走着，而且今天天公作美，天气也很明媚，所以这也是给很多的法轮功学员带来一些宽慰啊。确实25年的坚持十分的不容易。江泽民呢是希望3个月之内消灭法轮功，但是江泽民和中共都没有想到，法轮功不仅没有被打倒，反而是随着中共的打压，法轮功学员发起了和平理性的反迫害。25年来，法轮功学员所展现的和平理性、大善和大忍，已经得到了世界各国政府的认同和支持。确实是越来越多的各国的政要都在发声，对法轮功表达支持。
是中共发动的这场迫害呢，对中国的社会来说是一种灾难性的。所有的这些中国的社会的道德、人心变坏了，所有的各方面都在变坏。那么，法轮功学员通过和平理性反迫害，能够使人类的道德逐渐回升。所有的法轮功学员打出了这样的横幅：恢复传统，人类才有希望。这是法轮功学员的一个最和平、最理性的一种展现。告诉整个世界，人类还是需要真、善、忍这个普世价值的。那么我们前线记者周周呢，采访到了一位在现场的法轮功学员张玉华女士。张玉华女士呢，在离开中国之前呢，她曾经是南京师范大学俄语系的主任，而且呢，她也是原南京第十二届人大代表。我们现在呢，就来连线周周。周周你好，能向我们介绍一下现场的情况吗？是牧羊好，还有福羊好，观众朋友们大家好。在啾啾身旁经过的法轮功学员正在经过国家档案馆前方的宾夕法尼亚大道，看着他们手举着停止迫害法轮功以及法轮大法好、真善人好的横幅正在缓缓的经过。那在我身旁的这位张女士呢，她因为修炼法轮功而被中共非法关押甚至迫害酷刑。那张女士，您可以讲述一下您在中国遭受到的迫害情况吗？好的，我在中国因为修炼法轮功，失去自由七年多，在监狱和劳教所，他们用多种方式折磨我，企图迫使我放弃法轮功。你比如说，在劳教所，在炎热的夏日里，他们强迫我在阳光下跑步，那时候的温度都在33度到35度之间，那每天都是汗流浃背。可是呢，他们却不让我洗澡，甚至上完厕所都不让我洗手。那在监狱，我曾3次被剥夺睡眠，罚站，1天24小时罚站，不让睡觉，最多的一次持续了50多天。那种罚站的方式，2天下来腿就肿得不行了。那到后来，实际上手啊、胳膊全都胀胀的，你整个身体感觉到非常非常的沉重，使劲往下坠。2011年的时候，我是第3次被劳教，当时我血压高，劳教所不收。但是呢，公安他为了把我硬塞进去劳教所，对我进行了3次灌这个不明药物。这警察把我就四肢啊就靠在那个床上，然后其中有一个警察把我的脸扭过来，用手使劲地压在我的脸上。其中有一次，第3次在那个用鼻式灌药的时候，灌药大概30分钟左右这样吧，我突然感觉到头晕、恶心，浑身抽搐。那整个撑住的是整个身体都变形了。其实在中而且我还在大陆多次被在监狱劳教所多次被抽血。我先生遭受的迫害那比我还更加惨烈。是，那我知道您其实在6月份参加美国国务院举行的国际宗教自由报告发布会，亲自与国务卿布林肯面对面的交谈。那您可以谈一谈哦，美国对于中共迫害法轮功的态度上有哪些变化呢？我是2015年来美国的，我感觉美国其实多次创立新的这个里程碑。你比如说2019年的时候，美国国务院举办了促进国际宗教自由部长级会议，那次我应邀代表法轮功学员，作为法轮功被迫害幸存者，代表法轮功学员应邀参加这次会议，而且还安排了我在这次会议上发言。会议期间呢，还受到了川普总统的接见。这次会议啊，实际上是把结束了中共只在国际上只在台下面谈人权、谈他迫害法轮功的这个时代。上个月的时候，6月25号吧，美国众议院一致通过了法轮功保护法案。这个法案是等于是非常具有划时代的意义。它其实是联邦第一部联邦法律，就针对保护法轮功的法律。这是第一次在这个美国首次就法轮功议题专门进行表决投票。所以这个法案呢，对其他国家肯定会产生极大的这个影响。其他国家我想将会纷纷效仿美国，在法轮功这个议题上立法呀，这个调整他们的政策等等。在此呢，我也提醒那些在美国的人，帮助中共洗台这个站台的人，
你们如果再继续帮助中共污蔑法轮功，你们就是触犯了这个联邦的法律，你们将为此负法律责任。在这个法案通过之后呢，法案通过之后的第二天，美国国务院发布了2023年国际宗教自由报告。在这布林肯国务卿还有宗教自由大使侯赛因先生他们亲自主持这个发布会。我一再一次应邀参加了这次发布会，代表法轮功学员。这是美国首次邀请法轮功学员参加这种发布会。这次发布会也极具震撼力，把中共迫害法轮功、活摘器官的罪恶再次拿到这个国际舞台上放置在聚光灯下。这次发布会之后呢，这个国务卿布林肯还有侯赛因大使他们亲自与我交谈。当我这是我第一次见到布林肯国务卿，当我说出我的名字的时候，他说我知道你的故事，我在中国大陆遭受非人的待遇，而在美国政府对我的受到的迫害予以重视，并给我机会揭露在国际舞台上揭露中共的反人类反人性的这种罪恶。我很感激美国政府，我将尽我所能为这个社会做贡献，以此报答美国的大善之举，收留我以及其他辗转历尽艰辛辗转流亡到美国的法轮功学员。好的，非常感谢张女士，我们把时间交还给棚内的主播。好的，谢谢周周，也谢谢张玉华女士的分享，祝愿张玉华女士在自由的国度践行心中的信仰，那么也希望您和您的先生可以早日团聚。观众朋友，这里是2024年华盛顿 DC 法轮功学员和平反迫害25周年盛大游行新唐人电视台现场直播特别节目。今天法轮功学员的游行路线是从国家大草坪出发，中途会穿过宾夕法尼亚大道，沿途经过国家档案馆、美国司法部等地标建筑，最后在自由广场结束。那么这25年的坚持说起来简单，事实上呢是由无数个家庭的血泪付出来完成的。善良人无法接受甚至很难想象的是，中共对法轮功的镇压极其的残酷，邪恶无比。他甚至呢还对法轮功学员实施了这个星球上从来都没有过的罪恶，也就是活摘器官。那么之前是有一位活摘的亲历者在美国现身。是，这位先生呢叫陈佩明，他是呢现在全球上目前知道的唯一的一例幸存者哈，被中共活摘的器官，然后呢还能幸存的活下来，并且逃离了中共的这些魔爪，然后辗转经过很多人的帮助和努力来到了美国，在享受着自由。就在前不久呢，他在美国的国会旁边的一个大厦里边举行了一场新闻发布会，揭露了中共对他的迫害。那么现在大家看到的呢是第三方阵哈，今天游行的第三方阵就是九平三退以及联署结束中共 NCCP， 这是全世界的呼声。那么现在呢是有联署超过了500多万人已经是支持结束中共。其实中共不仅是对于法轮功学员的这个迫害，而是对于全中国的迫害。我们看到现在画面上写着声援4亿中国人退出中共党团队，全球退党服务中心把7月1号立为全球退党日。那么截至全球退党日呢，全世界已经有超过4亿3000万的中国人，善良的中国人选择远离中共，在精神上摆脱中共的控制。我们现在看到的就是今天的游行第三方阵，画面上写着全球退党，这是全球退党服务中心的一个旗阵。那么紧随其后是世界需要真善人。其实没有了中共的束缚，中国人在思想上就自由了。而且呢，九平和三退是因为在2004年，也就是20年前，大纪元时报曾经发表了一系列社论，叫做九平共产党，非常深刻地剖析了中共的本质。那么因此是引发了三退大潮，截至目前已经有4亿3000多万中国人都已经退出了中共。我们前线记者呢周周之前呢采访到了三退义工哈，是一位西人三退义工 Nick。这位 Nick 先生呢是在一家公司的客服经理，他每一周啊都会选择一个时间，然后呢到三退的服务站去帮助中国人。大家记住，他是在帮助中国人进行三退。我们来看一下周周采访的 Nick 情况。
法轮功在全世界红传100多个国家，不同的年龄、不同的族裔都有法轮功修炼者。在我身旁的这位西人法轮功学员，他会利用他自己工作繁忙之余，无偿的帮助中国人退出党团退组织。Nick， 你本身是一位西方人哦，什么样的机缘让你加入退党义工呢？我知道有这个机会，我就参与啊。可能中国人会觉得很意外、很惊讶，因为他们把退党这方面想的是一个政党的事情或者国家的事情，但是我想这个三退声明是一个两性的问题，是就是说你是不是把自己想的是中共的一份子啊、但是我知道中国共产党把国家和共产党和民族整个这些概念都混淆了，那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两性的问题，而不是一个国家的事情。是，那么您在跟中国人讲述着中共迫害法轮功真相的过程中，有没有特别让您难忘的事呢？就是经常会，中国人都会很惊讶，就会说哦，老外也练法轮功啊，然后我就过来问我，那你们 you know, 你也练法轮功啊，你为什么练法轮功的啊？我用中文跟他们说啊，我也希望他们能够就是重新思考法轮功，他们对法轮功的认识了解啊，他们所得到的信息从共产党宣传不是真的。那么在这个借这个机会，你有什么话要想要跟中国民众讲述一下呢？就是从我从中学学到的儒家思想的基本这些一些理呀、啊、就我就觉得中国的文化非常道德高尚，我就非常佩服这个传统文化。但是我知道中共在中国把这方面的文化它颠覆了，让中国人抵制自己的伟大祖先的贡献，这是给全世界的贡献。我希望他们能够认清中共的危害。好的，谢谢 Nick。我们也希望有更多的中国人能够了解这场迫害，并且呢加入退党大潮。我们把时间交还给棚内主播。好的，谢谢周周，也谢谢 Nick 对中国人做出的这样的善良的举动。我们看到现在画面上是今天游行的第三方阵，也就是呼吁退出中共的党团队组织。今天的队伍很长，而且场面十分的壮观。我们看到法轮功学员都是身穿黄色的衣服，在华盛顿 DC 举行了盛大游行。刚才 Nick 呢有提到他是一位西人的三退义工，其实在中国大陆也有很多人在做着类似的事情。是，比如说啊，这个在就在中共的这个七一这一天哈、啊，中共呢说是他的这个建党日，实际上我们把这一天呢叫做退党日，而且七月呢是退党月哈。法轮功学员在这前后啊，都是通过各种各样的方式在帮助人们了解三退的信息。比如说在中国大陆就有这么一档事儿哈，这个当地的北京的法轮功学员呢，他们在北京的地标性建筑国贸前边啊，它有一个公交站，旁边呢有一颗电线杆。然后呢，法轮功学就用一个巨大的印章在这个电线杆上印上了你退了吗，把这样的信息告诉给全身边的那些人们。现在这句话几乎是成了中国大陆朋友之间相互的一个问候语，你退了吗，就是指的三退，退党、退团、退出少先队。是，的确，我们看到现在画面上，今天是法轮功学员手举横幅，有的写着三退是福，有的是呼吁退出中共的党团队组织。其实很多的善良的中国人都已经明白了，这里用英文写着共产主义的终极目的就是毁灭全人类。那么这边呢是有写去消灭中共，拯救美国，然后还有呢说中共是在毁灭美国，站出来去抵抗这个邪恶的中共。我们看到法轮功学员在用力所能及的各种方式，在不断地向身边的人去传达信息。今天我们画面上也看到了很多的大人，还有孩子，很多的父母是带着孩子来到今天的游行现场。其实不妨大家说，今天是一个现在是属于一年中最热的时候，而且每年的这个时候正是假期，很多的孩子在利用这个时间去度假，去做一些平时上学不能做的事情，去参加夏令营。可是我们看到
心中有信仰的这些中国人，他们是在今天选择来到 DC 来接受这样的一个传达信息的一个事情，而且是一个非常壮观的壮举。我们的现场记者李兰呢，就采访到了一位，他是一位法轮功学员，叫张昭。而张昭呢，是携着自己的家庭一起来到了今天的游行现场。我们来连线一下记者李兰。李兰你好，能不能和我们介绍一下现场的情况？好的，扶摇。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外场主持人李兰。那现在我所在的位置呢，是美国首都华盛顿 DC 的市中心。现在在我身边的游行方阵是三退方阵，也就是退出中共党团队方阵。那现在其实游行已经接近尾声了，虽然今天天气非常非常的炎热，但我们看到在游行后半部的学员们的精神面貌还是非常的好。那现在走入我身边的横幅呢，是声援4.3亿勇士退出中共党团队，退出中共党团队，回归传统，做好人。那实际上在中国大陆呢，有上千万的法轮功学员在反迫害，其中不乏是一家几口人，甚至是一家几代人在反迫害。那大家看到在我右手边的这一家四口呢，来自于山东，父亲张昭原来是山东潍坊某机关的职员。那全家人，他张先生、张太太，还有他们的父母以及孩子，三代人一共有11口人在修炼法轮大法。那张先生，我知道您和太太99年在就是中共迫害之后，先后被非法抓捕，当时你们的女儿才刚刚1岁多，然后这件事情对你们家带来的冲击是什么？不仅仅是对我们这一个家庭的冲击，对这个成百上千的法轮功家庭的冲击，我们只是个代表，就是说是那个怎么说呢哈，无论是老人还是孩子，共产邪党的邪恶他都不放过，哎，他就是。那当时您和太太都不在家，那刚刚不到1岁1岁多的小朋友谁在带呢？当时我们都被抓到看守所了，只有7、8口人都被抓到看守所了，只有他爷爷带着1岁多的孩子在家。结果呢，单位又把他们关进了黑监狱，啊，1个多月之后去接孩子的时候，我都认不出孩子来了，啊，就是因为这个监狱嘛，你想想，吃的喝的方方面面都不行，而且工厂很脏啊，孩子就像在煤球里扒出来一样，我就很难形容那个心情，很难形容，真的，1岁多的孩子，在谁的家里也是捧在手心上应该疼爱的。但是共产党的邪恶可以使一个人，就是使千千万万的，就是这个共产党人就是泯灭良知，连儿童啊、妇女啊、老人都不放过。是，我看到张先生有些动容啊，其实我在旁边听着也确实能够想象、能够体会到一个父亲看到1岁多的孩子都自己无法认出来的那种心情。那其实不光是他的孩子受到迫害，张先生本人呢，在这25年中共的迫害中，其实有曾经2次被非法劳教，对吗？长达7年之久，那中间也是多次在生死之间。那张先生，跟我们讲一下当时的那个，您是怎么走过来的？啊，当时在监狱里边，我们成百上千的法轮功学员，就是做好人的这些人，被中共邪党残酷的迫害，很多人因此失去了生命。啊，我被钉在死人床上，也是长达这个半年之久。啊，中间也是几经生死，他那些酷刑不是一句两句能说清的，啊，有很多法轮功学员就是说，在面对这个生命和这个真理面前，就选择宁肯放弃自己的生命，也要坚持真理，被迫害致死。我当着面有好几个，我自己也被迫害的，就是从楼上跳下来之后，就是说是这个昏迷好几个小时，当时医生认为都已经这个什么，都。就不救了，瞳孔放大都救不活了，但是最后，我还是比较幸运。确实，我知道，就是回忆再次回忆迫害，其实也是对本人的二次伤害啊。您刚才也提到过，就是不光是您的家庭，还有其他家庭跟您一样。我就说一个最什么的例子吧，就是我在山东省劳教所被迫害的时候，就是说有一个年轻的学员刚刚结婚，小孩还不到1岁。啊，结果呢，他就被迫害的跳楼致死，留下了这个孩子孤孤单单和他妻子，年轻的妻子。这只是千万个受迫害的法轮功学员家庭中的一个代表吧，一
一个代表。好，谢谢张先生和全家。那其实张先生在受访之前呢，也跟我们在聊天的时候，他告诉我，现在他和全家人来到美国，他非常的幸运，因为有美国政府这种保护，还有这个在自由的土地上可以自由的发声。那我想他的这种心声呢，也代表了千千万万逃离祖国大陆、逃离中共迫害的法轮功学员的心声。那好的，那这一节的连线就先到这里了，把时间还给主播鹏。好的，谢谢李兰，也谢谢张昭先生哈，也感谢能够接受我们的采访。张昭先生一家呢，我们希望在这个自由的土地上能够践行心中的信仰，自由的生活。我们也希望更多的法轮功学员啊，能够享受到自由，早日的结束中共的这种迫害。观众朋友，您现在收看的呢是法轮功学员在集会游行，对结束这场迫害哈，迫害已经25年了，应该结束了。是我们看到，其实中共是在用非常残酷的手段在迫害法轮功，而中共的这场残酷其实并不代表每一个中国人，所以远离中共、退出中共，其实就是和邪恶做一种切割。那在邪恶被清算的时候，自己是可以不受牵连的。其实中共用恐吓和思想洗脑统治中国已经几十年了，中共的这种精神智库和愚弄欺骗之下，很多人都不知道身边发生了什么。其实直到今天，可能在中国还是有人不知道中共对法轮功发生的这一场迫害，对于中国的真实历史更是一无所知。所以说法轮功学员这些年讲真相劝三退，就是在帮助每一位中国人了解中国在发生什么，特别是现在发生了什么，发生着什么，以此来唤醒人们的记忆和良知，来启发中国人的良心觉醒，走回传统，回归传统。这无论是对于中国还是对于整个世界都非常具有巨大的正面的意义。是的，观众朋友，您现在看到的这个画面上呢，还是法轮功学员的游行队伍哈，一直在绵延不绝，在向前行进着。今天的天气很热，但是呢，我们看到画面中有好多的小朋友跟家长一起来进行这场这个游行哈，参与反迫害，一家人、全家人、整个家族几代人一起来参与这场迫害、反迫害。那现在呢，大家看到这个画面上哈，中华蒙难，善恶必报，这些呢都是法轮功学员向全世界在传递着他们心中的信息。现在呢，法轮功学员在全世界各个角落都在帮人们做三退，全球已经有4亿3000多万人选择了退出中共的党团队组织。是，从另一个角度来说，中共每一次迫害不同群体的时候，也是在给我们每一个人机会，在不该发生的这件事情上，看人们是如何选择，是选择支持正义和善良呢，还是选择和邪恶为伍。我们看到今天法轮功学员游行的队伍非常的长，分为三个方阵，第一方阵是法轮大法好，第二方阵是停止迫害法轮功，第三方阵是呼吁退出中共的党团队组织。人心一念啊，善恶两边啊，能够支持法轮功学员反迫害，能够选择退出中共的党团队组织，其实就是在自我救赎，选择美好的未来。我们的游行队伍呢还在继续哈，现在大家看到法轮功学员啊，他们现在展现的横幅是九瓶系列哈，九瓶之一、九瓶之二，把中共剖析得非常透彻。但是由于时间的关系呢，我们今天的直播节目恐怕就要到这里跟大家说声再见了。对于这个大环境之下的我们每个人来说，现在就是抉择的时刻，做好人没有错，坚持正信没有错。或许呢，您曾以为那些壮阔的历史、法图的慈悲只是一个个动听的神话，但其实修炼者矢志不渝的坚持已经展现在您的眼前。是，反迫害25年啊，一个平和的群体正在共同书写着一段捍卫真善忍的历史。世界呢会因为这群人弥足珍贵的正信慢慢地发生着改变。在这场正邪大战当中，邪恶终将成为耻辱的历史，而正义和善良必将永恒。观众朋友，一个小时的电视直播到这里就结束了，法轮功学员的游行还在继续，他们需要大家的支持和帮助，共同努力来解体中共，让我们发出最强的声音，早日结束这场迫害，让善良和正义重回人间。我是牧羊，我是扶摇，观众朋友，再会。